他穿 polo 衫是那个很休闲，可是他穿衬衫超帅的，嗯，比较正式一点，对吧？跟志工的互动就像是一家人，这一份情谊持续了20年。地震当时，丰昌才9岁，同住的爷爷奶奶、爸爸妈妈、姐姐全往生，他幸运被救出，但左腿截肢，成了孤儿。那时候9岁，他可能也不知道他当时是怎么一回事。在相聚的时候，我就会跟他聊这些，让他要去面对，不要再逃避。志工把丰昌接回自己家里，短暂住了一段时间，让他感受家的温暖。你刚刚手术完了，就到我们家来，刚好有一个我家的小孩子跟你年纪差不多，可以就是说可以一个陪伴，这样有那个跟他同侪在一起，他就觉得有伴，非常快乐。这样虽然我们没有血缘关系，但是有一份超出血缘的爱。哎，你好，你有做身份证吗？丰昌现在在邮局上班，工作很稳定。志工祝福他，我祝福他赶快找到一个知心的伴侣，然后陪伴他，往后的人生。往后的人生掌控在丰昌自己手里，回馈是他的心愿。有稳定的工作，那之后慢慢的有多余的时间跟力量的话，就会投入志工这个活动。大爱新闻张俊国际中台中报道。